发球直接得分，小戴赢了，小戴轻松晋级16强啊。这是2022羽毛球世锦赛女单的一场较量，由戴志颖对阵马丁娜。世锦赛揭幕已经3天，球迷们终于等到小戴登场，而小戴也没让大家失望，他只用了不到30分钟就轻松横扫了对手，迎来开门红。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局比赛上来，小戴就展现出非常不错的状态。一记精准的劈杀，两人的实力差距确实有点大，马丁娜连续的失误。终于是打了一记好球，但小戴立马还以颜色。众所周知，小戴是现役女单选手中技术最细腻的，包括网前、吊球、杀球等等，他的武器库相当丰富。小戴第一局可以说打得得心应手。推后场，再跳杀，一气呵成。随着对手接发直接下网，小戴迅速以21-9赢下第一局。进入第二局，小戴依然保持稳定的发挥。马丁娜这种接发既没角度又没力量，直接被小戴劈对角，太轻松了。勾对角，这是小戴最常用的进攻武器。往前连续的戏耍，这个反拍扣杀太潇洒了。眼看领先多了，小戴又习惯性的放水，给对手机会，因此分差也迫近了。
不过小戴的控分能力非常强，被追到四分后，他立马发力，再度拉开。看小戴打球真是一种享受。随着小戴发球直接得分，他最后时刻轰出一波7-2，直接杀死了比赛。这一场球，小戴显然汗都没出就获胜了，毕竟双方的差距太大了。小戴生涯至今还没拿过世锦赛冠军，希望他一步一个脚印继续前进。